每家灶台上都有的神秘罐子，能造就什么美味？哎呀，这个秘密我可不告诉你。好酸！鄂尔多斯人为何要花3年时间用猪油腌制猪肉？表面那层是完全酥脆的，肉还很嫩。对于黄河中的稀罕美味，当地人又会亮出什么料理的新花样？本集味道走进鄂尔多斯，带您品尝时间酝酿的风味。